来势汹汹的暴风雪袭击美国几十州，许多地方的气温都降到冰点以下。大湖效应导致纽约州降下暴雪，陆公交通瘫痪，一支女篮队在高速公路上受困30小时才脱险。纽约州西部截至目前为止，已经有7人因恶劣天候相关事件遇难。从中西部到冬季很少下雪的美国南部各州，许多地方创下几十年11月的最低温纪录。在纽约州的水牛城，超过4英尺的降雪让全市交通大乱。19号下午过后，雪量继续增加，水牛城南区降雪恐怕会超过6英尺。20号还会有另一场暴风雪降临。纽约州长宣布，水牛城等多处19号进入紧急状态，国民兵已经前往部分重灾区部署。强风和湿滑的道路导致车祸频传，许多学校也被迫停课。另外，气候相对温和的乔治亚州和佛州通常是冬季的避寒胜地，但18号佛州温度骤降，民众是叫苦连天，无论是旅游业和居民的日常生活都受到波及。